巴赫穆特七个月苦战难停，乌军反攻计划一拖再拖。Преступная команда не давать боеприпасов. Боеприпасы копятся на складах пачками, как я уже и говорил. 中乌元首危机之后首通电话，时机为何是现在？Це була тривала, доволі раціональна розмова. Застосувати політичний вплив Китаю, щоб повернути силу принципам і правилам, на яких має триматися мир. The question was posed, which Western government has been able to have such a call with the leaders of both warring parties? No, we didn't have the advanced knowledge that the call was going to take place, nor would we necessarily expect to. We think that's a good thing. 卫星鸟瞰俯察俄军防御攻势绵延数公里，空间视角蛛丝马迹透现反攻前兆。世界立体观察，大家好，我是李伟，欢迎来到空间观测。中美航空母舰编队首次在太平洋上横眉冷对。好，我们看看今天的题目啊，中方介入乌克兰和平谈判要来了吗？我们先给大家分析一下啊，为什么是在这个时候通电话啊？就是我们看一下这几个新闻串在一块就明白什么道理了。首先是习近平主席呢跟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通电话。我们先说乌克兰是什么国家？乌克兰原来是苏联的加盟共和国，苏联的一部分。另外，我们再看外长秦刚会晤中亚五国外长，强调啊维护国家主权独立和领土完整。注意，这五个中亚国家是什么国家？这五个国家也是原来苏联的加盟共和国，现在独立了。这些国家都独立以后，发现有个问题啊，他们要在俄罗斯和美国之间选边站啊，这就麻烦了啊。那么选边站，他们又愿意又不愿意，很矛盾。在这个关键时刻啊，由于阿富汗战争的调整，美国在这个中亚地区呢有点撤走了，他对这儿的影响力弱化了，这些国家就在说怎么办。这时候中国出面告诉大家，我们一块做生意啊，一块发展，一块搞一带一路，咱们搞和平建设更重要，打什么架？这就是为什么这个时候谈话。我们再看环境啊，一个环境是美国媒体报道呢，中国跨境交易人民币使用首次超过美元啊，中国的人民币跨境使用啊，就中国我们的跨境交易的人民币使用超过美元啊，这是三月份的最新统计。另外，美国呢一般是逢中必反，但是这回对啊，习近平主席和泽连斯基的通话呢表示正面的啊意见啊，就欢迎。为什么呢？就证明美国的政策失败了，他走不通，还得靠中国啊！所以全这就是全把新闻到一块，你就明白为什么这个时候通电话，明白了吗？我不说结果你就明白了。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卫星发现什么？我们卫星发现了一架飞机啊，这个飞机呢是运输机，干什么呢？在俄罗斯境内来回的运东西，我们也不知道它运什么。但是在境内，在境外呢，也发现三架俄罗斯的飞机在波罗的海飞行啊。26号凌晨啊，我们很明显这是个侦察机啊，然后这是两个战斗机，而且侧面也可以看得很清楚。而这个飞机呢，被德国拦截，这是俄罗斯的情况。还有在乌克兰境内啊，就是第聂伯河的左岸，现在乌克兰的武装部队呢用橡皮艇啊跑到了左岸啊，橡皮艇登陆。那有人说哪门是左哪门是右呢？告诉大家个知识啊，从河的上游往下看啊，这就是左边啊，你一定看河的上游往下看，这就是左边啊，这面是右边，这不一样啊。那么
这是爆炸情况呢，是俄罗斯的这个炮兵啊在打炮，所以这个橡皮艇的上面那些侦察兵呢赶快就撤退了，啊，这个是一个情况。另外我们看看第聂伯河啊，第聂伯河这个正是是这样，这面红线以下的啊，这就是俄军实际控制的地方啊，这个后面是俄军，而这个虚线呢是俄军前进的地方，前进的地方往前还在攻。这一块呢和这个左边这面是让出来的地方啊，让的那面呢河的对面白颜色的都是乌军控制的地方。我们再看啊，现在在这个左岸，我们再强调一下，左岸就是从上游往下游看叫左岸啊，左岸发现很多的工事啊，俄罗斯搞了很多的工事。另外我们还发现一个仓库啊，在克里米亚一个仓库呢本来放了好多的军火，看见没有，有好多的车辆装甲车，哎，突然没了，清空了，也可能是防止乌克兰偷袭，也可能呢是把这些武器呢调到其他的战场了，我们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另外我们在俄罗斯纵深地区，在莫斯科的东部啊发现，这是莫斯科啊，在莫斯科的东部发现啊无人机啊，里面装满了炸药啊，这是乌克兰的无人机，就是证明这些飞机啊飞得很深，很明显是有啊渗透的部队跑到俄罗斯境内的。还有乌克兰海上的无人艇啊偷袭了啊克里米亚的这个军港。我们知道的克里米亚这个俄军的军港呢，它设了一个网啊，设了一个网呢就防止这些潜艇啊无人潜艇往里进。但尽管这样，我们从这个爆炸的现场看呢，这个爆炸已经进了网的后头，进了港口里头了。那么这就是啊乌克兰的那些无人艇啊无人艇。我们看看当时的现场情况。Сегодня около 3:30 по московскому времени киевским режимом была предпринята попытка атаковать пункт базирования Черноморского флота в городе Севастополь тремя безэкипажными быстроходными катерами. Силами противоподводно-диверсионного обеспечения на подходе к Севастопольской бухте все безэкипажные катера противника были уничтожены. Ух ты, ебать!现在武器要花费很多的钱啊，我们看看这个武器的费用增长怎么样啊？在2022年，全球的军费呢创历史的最高水平啊。那么其中增加最快的呢，一个是俄罗斯增加了9.2%，一个是乌克兰增加了64%，640%，对不起，640%啊，太夸张了啊。那么我们看看2022年的全球的军费开支情况啊。那么美国占了全球军费开支的39%，中国占了13%啊。那么美国就是中国军费的3倍，我们中国占到 GDP 军费开支只占到 GDP 的1.6%，美国呢占到3.5%以上啊，甚至更高。那么美国的经济总量和中国的经济总量呢，占到全球的43%，中国的经济总量是美国经济总量的72%。而中国和美国的军费加在一块是全球啊军费开支的52%。好，广告回来，我们继续。我们看看我们的卫星又捕捉到什么？我们的卫星呢，捕捉到军舰，而且谁的军舰呢？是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的军舰，干什么呢？是这个中国海军的军舰呢，到苏丹去撤侨去了，因为这个军舰呢，正好停在啊苏丹港。那么苏丹港撤侨以后，把这个侨民运到哪呢？啊，就运到对面啊，就运到沙特去，运到沙特很近啊。那么。我们这是红海的这个情况啊，我们看有相片啊，啊，解放军派军舰接大家回家了，大家很感动啊，很激动。我们看看现场的情况。
这回去接这个侨民啊，去了三艘军舰啊。这三艘军舰是哪三艘呢？一个是导弹驱逐舰啊，南宁舰。南宁舰呢扮演了很多的角色啊。大家记得前一段呢，在中东地区呢，在阿联酋呢有一个地面武器展览会，它也作为样舰啊去展览了。这个三亚舰呢是护卫舰啊。大家看，教大家加个知识啊，100开头的啊，这个就是驱逐舰。 500开头的呢，就是护卫舰，啊，这个八字头开头的呢，啊，这是干什么呢？就是补给舰啊。顺便给大家说一下，另外是海军三次执行了撤侨的行动，一次是2011年的啊，在利比亚；一次是2015年的也门；这回呢是在苏丹啊，苏丹。 我们还发现卫星发现另外一个军舰啊，这个军舰是从这面开过来的啊，从阿曼开过来，啊，也到了苏丹港。我们发现这是谁呢？原来这是英国的一艘啊护卫舰啊，也是撤侨的。我们撤侨那两艘军舰是来回送的，一条船不够的，两个船啊来回运啊运走了大批的中国人。我们还发现呢。 当地呢还有很多的飞机啊，这是我们卫星发现的。当地有很多的飞机呢，也在进行撤侨运动啊。那么我们最近啊，总结了一下航母的航程啊，因为我们的卫星呢盯的航母，不管是中国的还是美国的，他们在这个西太平洋的活动，我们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是中美航母编队在历史上首次在太平洋上。 横眉冷对，我们把这个横眉冷对的详细过程给大家看一下。主要是讲我们山东舰的这个编队啊，山东舰是中国的航母，大家知道，它是通过巴士海峡到南海的。我会反复讲，一个是巴士海峡，一个是宫古海峡，这对中国啊和平统一或者是武统非常重要的两个海峡，我们会讲。这就是山东舰，这是日本啊，日本照下的相片啊，日本。 防卫省照下的相片啊，另外起飞飞机特别多啊，飞机起飞了多少次呢？一共起飞了，从军舰上起飞，从航母上起飞了620次啊，中间还有加油啊，这是补给舰啊，给加油。我们讲一下详细的这回中国的航母和美国的航母怎么进行横对啊横眉冷对的。大家知道，在8号4月8号，我们有一个环啊台湾的军演。 在台湾军演以前，山东舰已经就位啊，到了阵地啊，到了阵地在这布局啊，布了一个阵，在这阵来回的动。而同一个时期呢，美国的尼米兹号也这个白颜色的也在这个区域活动，但是呢，因为4月8号是我们军演的时间，我们发现美国的军舰4月8号就赶快撤离，远离。 啊，中国航母的这个地方干什么呢？避免发生误会，也是远离这个演习的场地。等演习完了以后，你发现我们中国的航母啊，山东舰13号就往东走，东南方向走，走，一直走到16号，走到这个位置。这个位置你知道这是哪儿吗？这就是关岛。关岛就是美国。 这个区域啊，重要的个后勤基地，就给他们军舰提供弹药啊，提供补给啊，提供吃的东西，一个重要的基地。而我们的航母走到这个位置，我们16号中国的航母16号在这个的位置，这儿是不是就空下来呢？啊，这就巴士海峡，这儿就空下来了。所以13号开始，美国的航母编队就赶快借16号穿过巴士海峡进入到南中国海，啊。 这就是这回过程，好像是斗阵法，但好像大家都知道应该怎么走啊，避免擦枪走火。这就是中美双方斗而不破呢，各自都是心照不宣的。好，我们再看看中国的航母最远的位置走到哪儿啊？我们这儿刚才讲了关岛，关岛是美国啊这个重要的海军基地，这离中国啊这是它的离中国最近的一个军事基地。这个地方呢，我也正好去过啊，它本来是个旅游点，但是呢很明显它主要的生存的目的不是为了旅游啊，它是个军事保障地区啊。我们中国的山东舰呢离这个地方最近的时候16号4月16号只有400海里，那有人说一海里是多少公里呢？哎，大家记住很好记。
1.852 啊，一海里是1.852公里啊。那么这是我们离这个关岛最近的情况。那么离台湾啊，山东舰离台湾省最近的地方在哪儿呢？在海面这个位置多少呢？120海里啊，120海里。这是啊，这个台湾啊当地啊照下的相片。那么我们刚才说，4月16号，美国的尼米兹航母编队呢，趁机走啊这个巴士海峡，进入了南中海。到南中海哪儿去了呢？我们发现它走到这个位置啊，这是哪儿？这是越南啊，走到越南附近的这个位置，南中国海这个位置啊，我们啊卫星发现它啊，也发现它的编队啊，它到这个位置呢啊，不知道它干什么，但是它走哪儿我们都盯着它，因为我们有这个条件，我们有这个卫星。与此同时，我们发现27号，4月27号啊，我们又发现一个两栖攻击舰，美国的，在靠近马尼拉这儿。大家知道这一段时间呢，马尼拉这块呢有军演，就是美国和菲律宾的联合军演刚刚结束，而且结束最后一天他们搞了个打靶，就那个著名的海马斯火箭弹要打一个海上的固定目标，本来要打6发火箭，打了5发不打了，为什么呢？那5发全部脱靶，本来美国还想卖给菲律宾海马斯，这下没法卖了啊，还让人家菲律宾总统看，总统看说这玩意儿怎么弄啊，啊这打都固定靶都打不住，以后美国打靶要怎么打？美国海马斯打靶那个举靶的人跟上跑，你弹往哪儿跑我靶到哪儿，哎，否则打不着的，哎，这多丢人的事，太丢人了啊。另外我们把这个中国航母训练在西太平洋训练的路线给大家总结一下啊，这回山东舰是从巴士海峡出来的，然后这是红颜色，就是山东舰啊，整个这个时间啊活动的情况啊，大概是这么活动啊。那么最近的时候啊，这是离关岛最近的时候，在这个位置啊，这是今年4月份的活动。而去年啊，去年12月，我们的辽宁舰也出来了。我们辽宁舰呢是从宫古海峡出来的啊，宫古海峡出来，然后看走哪儿了？在去年圣诞节那天，走得更近啊，离关岛更近，然后又折回去啊，又折回去，又折回去，折回去，啊，这就是这个我们两个航母编队啊训练的路线。大家发现没有？一个离的关岛特别近啊，都是往关岛方向走；一个是走宫古海峡，一个是走巴士海峡。大家看完这个图，你不是军人，你也成军人了，你就明白为什么我们的航母两个编队是这么训练，而形成这么一个夹角。这个夹角，简单说，看过古书的人，这叫什么？这叫围点打援啊！大家想想，什么叫打援？援呢，就是反介入的训练。这大家明白怎么回事就行了啊！我也不细讲了。我们看看福建号啊，福建的号呢现在正在装修，我们用老百姓的话说就是啊，框架结构完成了，里面开始要细装修了，装修还没装修完，但有人呢把这个装修完了的啊模型做出来啊，我们看到它的编号是18号，有人说现在马上还有20号，那估计还有两个啊航母也在建啊。这个航母看这个板，很多人给大家科普一下，这个板是干什么的？这个板因为飞机起飞时候啊，后面有很大的这个热啊，喷出来的温度上千度，容易把甲板给烧坏了。这个挡板呢，就是保护甲板的啊，防止被烧坏了啊。那么这些呢啊，这叫舰桥啊，桥 bridge 就桥梁的桥啊，这有个挡板，看见吗？这有个挡板，这个挡板，这就是挡板前面一定是个跑道啊，起飞的跑道，起飞的跑道。而我们的福建号是电磁弹射啊，电磁弹射，跟传统的不一样啊。我们后面会看看，哎，电磁弹射呢，它是，哎，你大家去上海坐过那个磁悬浮火车，就那意思啊，大致原理一样，是靠电磁把飞机弹射出去的啊。那么这就是弹射的这个轨道啊，弹射的轨道，那么动力电子设备，但是它的动力电子设备、能量储备设备和控制系统呢，都在下面啊，都在舱里头放的，哎，这个舰面上是看不到的。那么我们比较一下啊，我们正在建的最新的福建号啊，和美国现在正在服役的尼米兹号，它
的这个差别啊，基本上外形都是差不多的啊，外形差不多的，装的飞机也差不多。一个重大的差异是舰桥，看见没有？就是那个指挥塔，我们简单说指挥塔吧，别说舰桥了啊。你看我们的指挥塔啊，在这个位置，在船的这个正中间。 而美国的这个指挥塔呢，很明显是往后靠了啊，在偏后一点，这是表面上的一些差异啊，表面上一些差异，其他呢我们就不再分析了，是它动力系统呢可能还不一样啊，动力系统可能不一样，我们这个不展开讲，我们看看它的训练的情况特别有意思啊，这回这个中国的航母啊，就是山东舰呢，起飞的架次呢，有人给算出来了。 平均每天啊起飞38架次，就一天呢，我们那个飞机啊有38架次的起飞，而美国是成熟的航母编队了，他们有它的起飞的次数的要求。如果是啊作为战备执勤部署的话呢，飞机每天起飞的次数呢大约是90架次。 如果是真正的进入作战状态呢，每天的起飞架次呢106次；如果仅仅是训练的话呢，每天的起飞架次是245次。你就会发现呢，美国的这个起飞次数呢，是我们的2倍到3倍。为什么它就起飞那么多，我们就起飞这么少呢？这就是弹射和不弹射的差别。弹射就等于打弹弓啊。 这个飞机不用靠自己，靠别人拿一弹给它弹出去了啊，所以它呢基本上是2倍到3倍的发射的次数，而我们是愣自己愣给跑的飞起来的，没有弹射，没有弹射有个啥问题呢？你带的东西多，就起不来，所以我们一定要解决弹射的问题啊。当然，我们现在从技术上，我们的弹射现在的这个技术上。 比美国要先进得多啊！这个我就不展开讲了，大家就知道。那主要是大家的设计思路呢，出发点选的不一样，我们选的比较好啊，美国选的比较差。但不管它了，我们再说啊，这个电磁弹射就是现在只有中国和美国有这个技术。那么再过来说，美国的航母的这个停靠在哪儿？它在西太平洋口岸，也就是它的西口岸呢，西岸边呢有3个啊。 圣地亚哥，这个地方我去过啊，在那儿出过一个洋相，是喝咖啡的洋相，以后再给大家讲啊。它的这个太平洋有3个，然后在大西洋呢有2个啊，大西洋有2个。我们用我们的卫星相片仔细看看它的这几个啊，这是最大的航母的基地呢，叫圣地亚哥啊。圣地亚哥这个在加州啊，加州最南面的城市。我们把这些放大看啊，放大看它并没有停靠看。 我们的放大的两个图呢，发现这里面并没有航母，看是四四方方的，这是什么呀？哎，这个就是我们叫准航母，就是可以起飞直升机的，也有人叫两栖攻击舰啊。不管怎么样，这就是准航母或者是直升机的啊航母啊，爱叫啥叫啥啊。这是圣地亚哥的这个海军基地，而且我们发现呢，有一艘航母啊。 就卡尔文森号呢，正在回圣地亚哥的路上，被我们的卫星捕捉到了啊，正在往回走。这个航母哪儿呢？哎，这个在北部北边啊，北边这个航母基地，我们这很明显能看到航母。航母的外形呢，跟别人不一样啊。航母的外形，你看前面收的个尖尖的啊，跟个锥子似的啊，这就是航母啊，这就是航母啊，至少有2艘航母，2艘航母。这是哪儿呢？啊，这是东海岸的，也就是大西洋的。 大西洋这儿很明显有2艘航母啊，看这个图，这就是航母，大家一看这个从天上看，这旁边这个白的什么？这是保姆舰啊，美国的航母组织也有个保姆舰，就是水兵们休息啊、整修啊或者工程技术人员跟的，就是在保姆舰啊，保姆舰很大。这是佛罗里达州的啊，佛罗里达州呢，我们看了半天没找到航母啊，或者这个相片呢太远了，看不到。 但是有趣的是，它旁边有个机场啊，将来这飞机呢降不到航母上，就可以降到路上，这就安全多了。我们看看亚洲这个地方有多少航母啊？印度有3艘航母，泰国有1艘航母，韩国有1艘，日本有2艘啊，这都是准航母。而且这个地区特别紧张，现在韩国、日本、美国搞联合军演，而美国和菲律宾呢刚刚完成了一个大规模的军事演习。
nuclear attack by North Korea against the United States or its allies or partisans, or partners is unacceptable and will result in the end of whatever regime were to take such an action.